请问一下，这个是几点发生的状况？差不多7点左右，昨天晚上，我刚好在炒菜，听到巨响声音，赶快跑出来。我一出来的话，邻居有的在楼上，有的也出来在看茶。是。因为我们也有怀疑说，这样要是说大雨了，或是怎样很危险啊。没想到昨天真的发生了，很恐怖。请问一下，这个是几点发生的状况？差不多7点左右，昨天晚上，我刚好在炒菜，听到巨响声音，赶快跑出来。我一出来的话，邻居有的在楼上，有的也出来在看茶。是。因为之前他在做那个围土墙的时候我们的邻居就有跟里长报备，里长也有请示也有去跟他们沟通一下。他说，因为我们也有怀疑说，这样要是说大雨了，或是怎样很危险没想到昨天真的发生了，很恐怖。还有那个里长夫人第一时间也赶到了，是，就带着那个什么县府的秘书长市长都一起过来，他们也到昨天晚上很晚才回去，都很关心也就是说，昨天市长也是弄到很晚才很晚，因为我很晚我10点，因为我今天要有事嘛我昨天10点多的话，我还问我儿子说，是什么声音什么我们那个车库最后一排那边还有人在讲话，他说就是在勘察。也就是说，车库后面那边也是有土石流留下来的，还没有。可是他们也是怕危险是。土石流那个是这个地方，是这个地方重点。那边的话，它还没有围起来。可是还没有围起来的话，也是很危险是。万一那个泥土一直流下去的话，我们这边也是很危险好，了解。好，谢谢。